咒术回战动画《怀宇日则篇》在前阵子已经完结，里面详细讲述了夏油杰这个角色的遭遇以及心境转变。在看完双日篇后，如果要我用一句话来评价夏油杰这个角色，我会说他是一位充满罪过的理想家。嗨，大家好，我是 Emil。我的频道主要会分享一些对 ACG 作品或产业相关的评论、分析跟杂谈之类的。如果你也喜欢这类型的影片，欢迎订阅我。今天这集我会从双日篇的剧情，还有以一个人文社会领域的角度来谈谈夏油杰这名角色。由于会有剧透，建议还是先看过这篇的漫画或动画，再来看这支影片。那我们马上开始吧。在解释我为何称夏油杰为一位充满罪过的理想家之前，我们先来简单整理一下他的遭遇及心境转变。在护送天内离子的任务前，夏油杰跟五条悟两人可以说是对等的存在，两人都是最强。不过透过一些台词的描述，其实可以看出，作为咒术师来说，夏油杰对于咒术界的理解或咒术师的责任感显然要高于五条悟，像是解释天元与星浆体的原理、Q 级盘星教想杀害星浆体的原因之类的。在天内离子及伏黑圣尔相继死去之后，五条悟成为了最强，夏油杰有了比以往更多独自一人的时间去思考一些问题，像是身为咒术师的意义、身为强者的意义。最后经过与99的谈话、灰原的死，夏油终究确立自己的目标，成为了反派。其实原本标题我是想将夏油称为哲学家或是社会学家，只是这些名词或许离大家比较遥远，所以才改为理想家。我认为如果夏油生在现实世界的话，那他大概有很高的几率会走向探究哲学、社会学的这条道路，或甚至从政也有可能。实际上在几世纪之前，哲学与政治、科学都是密切相关的，因为哲学的存在本来是为了替人类解决各种本质上的问题。然而到了现今，哲学、社会学对于平民百姓的影响力及存在感已经大不如前。那什么样的人会想成为哲学家或社会学家呢？通常就是对于探究世界、社会的真理有着异常执着的人，或者是迫切希望能够改变既存社会结构的人。学人文哲学的人常常都伴有一股忧郁，通常就是陷入虚无主义的征兆。很多人会用文青、愤青等词来贬低、嘲笑，我必须稍微为他们平反一下。人会陷入虚无主义，通常是因为遭到过去某些自己坚信的价值背叛，或是对这些自己相信的准则产生动摇，失去原有的目标或信仰。尤其是当他们透过学习有了对理想社会的想象，再回头看现实社会的模样时，那样的反差非常容易让人感到焦躁不安、愤怒、空虚。特别是像夏油这种对自己的能力及身份有着强烈责任感的人，反差感会更大。日则篇的夏油杰基本上就是标准的陷入虚无主义的人。如果很难想象的话，你只要看看他坐在椅子上跟灰原对话的惨样，还有对99说出把非术师都杀死就好了的模样，应该就能大致理解。当时的夏油杰简直就是标准的陷入虚无主义的愤青啊！天内离子的死明显动摇了夏油一直深信着的作为咒术师的意义。通常陷入虚无主义，就是自己已经无法用过去相信的道理来说服自己继续努力下去，因为内心已经认定这一切是没有意义的了。所以除了靠外在的人事物给予支撑，剩下的解决办法就是自己要找到一个新的，可以否决过去意义的新的意义。而没有挚友在身边的夏油，失去可爱后辈的夏油，理所当然的只能往第二种可能性去寻求救赎。在五条成为最强之后，那些独自一人的时间只是刚好给了夏油追寻答案的机会。天内离子的死跟夏油在盘星教地盘的那股愤怒，才是改变他思考方向的根本原因。虽然99在后来告诉他，接下来才是要选择方向的时候，但我认为夏油其实已经有答案了，只是他一直还用着过去相信的道德良知作为借口，不停地否定这股想法。但就像前面说的，会陷入虚无主义，就是他内心其实已经否定这些道理了。额外说一下，很多人说夏油的黑化99要占很大的责任，我觉得这个说法不太准确。99确实对夏油造成了影响，
但影响的地方在于99让夏油提早认清自己那荒谬又邪恶的想法是可行的，选择走上这条道路的开头及结尾，还是夏油自己造就的。讲完了为何我认为夏油很适合当个哲学家的原因之后，接着讲讲为何我认为他充满罪过。在5条与夏油诀别的对话中，夏油将自己选择的道路称为大义，其实就是表示他已经决定脱离一般大众的道德系统。到此我们通常已经可以认定他成为了反派，但就像我们可以理解萨诺斯为何要弹手指，实际上夏油也只是选择了一条他认为可以从根本解决问题的手段，借此达到理想的社会。尽管里面可能夹带了他的愤怒，但这条道路对他来说是正义这件事并没有因此产生偏误，这些手段都只是个人价值观不同而导致的，严格来说并没有正派或反派的问题。夏油的罪过不在于他产生了这样不符合道德的价值观，而在于他太过急躁且认真的想改变这个社会。他跟其他人差在哪里呢？我以5条悟、99游击、灰人熊3人来做比较。5条是一个具有能力的人，但他在追根究底的程度上显然不及夏油及99，在思想层面更接近一般人，不然他不可能无法理解夏油的想法。按照99的说法，目前咒术界的方针只是治标，就是不断的浮除诅咒，即使5条再强，只要他还在这样的方针之下，就无法彻底解决问题。也因此在诀别时，夏油对5条说了“你还真是傲慢”这句话。接下来是灰原熊，在双玉篇的篇幅中，他给人的印象就是个一般人，拥有了些许能力之后，就很自然有想要做些什么的心态。至于其他深奥的问题，基本就跟他无缘了。但或许也是这样纯粹的模样，在与夏油的对话中，似乎还有产生把夏油拉回来的希望，只可惜最后被借剑刺死了。至于99游击，我认为他比较像是一个现实世界常见的知识分子，理解世界运作的机制，在体制内试图寻找解放，但是基于社会有一定程度的稳定性，加上体制内的解决方法并不是那么简单，所以在外界看起来就会很像是什么事情都没做一样。在现实社会里，大众确实也常常会认为那些窝在研究室或书房的知识分子都没在干嘛。实际上他到底做了哪些事情，至少在双玉篇的内容里我们就不得而知了。夏油跟5条或灰人不同，他同时具备了足够的能力及思想深度，但是又比99多了那一份创伤及不成熟。这时他只要眼前出现了最简单且可行的解放，就会想快点抓住，借此救赎被困在虚无主义里的自己。这份迫切想要打破现状的心情，正是造就他成为充满罪恶的存在的原因。整部《咒术回战》里，我最喜欢的角色大概就是夏油杰。我不了解借剑是以什么为原型去设计夏油这个角色，不过他让我看到很多周遭人甚至自己的身影。怀玉玉泽的篇幅说实话也不算长，但刻画真的相当深刻。玉泽最后面的部分，我的感受上借剑是有把夏油邪恶化了一点。我觉得可能有2种原因，第一个是为了剧情顺畅，所以只能让他成为更符合邪恶势力的存在。第二个是这是夏油为了彻底舍去过去自己对弱者的尊贵的美好印象，借此达到自己的目的。不过不论是何者，夏油对我来说还是一个充满魅力的角色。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结束啦。如果喜欢，请订阅我及按赞。如果可以的话，也请分享给你的朋友们。有任何想法，欢迎在底下留言，我都会去看。我是 Emil， 我们下次再见，拜拜。